故事发生在上世纪的90年代，一个叫做伊春的东北边陲小镇。男女主人公是一对同父异母的兄妹，哥哥叫古亮，妹妹叫古希。他们从小失去家人，彼此相依为命，感情好得像一个人。有一次两人在澡堂洗浴，一个猥琐的小青年在偷看古希，古亮气得立马甩起袖子要教训对方，结果他误入女更衣室，被正在换衣服的女生一顿臭骂，当场射死。欢迎收看小春电影，这次要分享一部现实主义题材电影《日光之下》。该片描述出一段危险又暧昧的三角关系，从而勾勒出一个少女成长的路径。文字作者是我们的老朋友收藏小芝。古亮的性格鲁莽一些，但骨子里却是个有担当的男人。他没有稳定工作，靠着买卖海产等小生意来赚钱养活妹妹。听说禁鱼期过了，古亮赶紧找渔民尽力批货，可他拿回家把鱼倒进水缸才发现不对劲，翻着肚皮的死鱼发出恶心刺鼻的臭气，水上还飘着一层黑色油污。明知有问题，古亮还是打算冒鱼回血，试着把鱼卖给熟食的饭店。然而老板胆子小，怕吃出食物中毒，当场拒绝了古亮。在家听广播的古希得知是油田发生泄漏，内海已经被污染了好几个月，所有的海鲜都不能食用。他赶紧追到饭店门口，让哥哥放弃这单生意。其实古亮这么拼命也是有原因的，因为古希是没有身份的黑户，兄妹俩靠着关系才找到一份酒店服务员的工作。最近又碰上人口普查，古希被经理警告不提交证明就要被开除。回到自家简陋灰暗的棚屋，兄妹俩开始发愁以后的生计。像他们这样的小人物，生活有点风吹草动就会举步维艰，偏偏此时古希又碰上牙疼，一检查才知道是智齿发炎了，但又不到拔牙的时候，女孩只好吃止疼片忍着。过了几天，古亮的发小来接古希吃涮锅，进了餐馆，古希看到哥哥旁边还坐了一个短发女人，对方叫周庆长，就是在澡堂被古亮偷看的那个女孩。几个年轻人不打不相识，很快就活跃起来。庆长一直在韩国生活学习，眼界和阅历特别丰富，性格又活泼外向，这个女孩跟着卡拉 OK 又唱又跳，毫不在意别人的眼光。古亮一下子被这个直率豪爽的女孩深深吸引，还给她起了个外号潇洒姐。周庆长属于典型的富二代，他的父亲是搞渔业生意的大老板，自从认识后，庆长就给古亮介绍了一个看码头的工作，也算是缓解了古家的失业危机。而古希从同事那里听说饭店的江老板是个虔诚的基督徒，他觉得信教的人讲究行善事不作恶，便前往教堂找到老板，鼓起勇气跟对方央告，希望能保住自己的工作。几天后，古希接到通知，得知自己可以留下工作，显然江老板的话起了作用。这天哥哥古亮有活不回家，庆长主动把古希接到自己家里。和小破屋完全不同，庆长的家是一栋别墅，那里的装修奢侈又豪华，让古希大开眼界。庆长还把自己的新衣服和随身听送给女孩。这么一来，内向羞涩的古希逐渐放开心胸，他觉得除了哥哥，世界上还有另一个人关心爱护自己，也是一件美好的事。到了第二天，古希起床后发现庆长已经出门，他就习惯性地用随身听录下周围的环境声。这时候一脸严肃的周老板和几个手下带了一个妇女和小孩来到家里，气氛立刻变得严肃紧张起来。看到这架势，古希赶紧躲了起来。出了门他才想起把随身听遗落在了客厅里。下午回到家，古希看见哥哥张罗了一桌丰盛的饭菜。从小吃苦长大的古希不是傻白甜，明显感觉出最近的生活发生了巨大的变化。相比以前吃了上顿没下顿的穷日子，哥哥变得有钱了，甚至穿起了名牌大衣。但同时古亮做起事情却越来越神秘，他连跟发小讲话也要刻意避开古希，两人经常偷偷摸摸地咬耳朵。过了一阵，古希正在饭店干活，看到在庆长家见过的女人带着小孩来找江老板哭诉闹事。原来自从内海受到污染，渔民的生计陷入困境，女人的丈夫就冒险到外海捕鱼，结果竟被不明人打死。不少人推测是江老板派人干的，因为他垄断了外海捕捞权，为了维护商业利益，他就把偷盗的人解决掉了。这让曾经受过江老板恩惠的古希陷入困惑，一时间不知道应该信任谁了。冬天的宜春下起了罕见的大雪，庆长不顾天气寒冷，把古希的随身听给他送回来。于是简日不如壮日，三个人便一起去赶集和爬山。半路古希解手回来，撞见哥哥和庆长在密林里紧紧拥抱，亲密地说着悄悄话，他的心里顿时生出一股失落感。随后三个人登上山顶天台，吹着冷风
望着远方，脚下是小兴安岭浩瀚无垠的冰雪森林，在广大的故土面前，人变得非常渺小，那种漂泊无定的感伤油然而生。谷亮一手抱着妹妹，一手搂住庆长，这一刻仿佛成为永恒。晚上，谷西一边看书一边听随身听，耳机里传来一段对话。原来那天他无意间把朱老板和木子会谈的内容给录了下来，结果这一听不要紧，却给谷西知道了一个惊天秘密。前段时间渔民去外海打捞是周老板故意设的局，他准备把人打伤后就把罪名栽赃给江老板，自己顺理成章的把外海捕捞权拿到手，想不到手下办事不利，失手把渔民活活打死。谷西听完心里升起一股寒意和恐惧，她是一个晚熟的女孩，社会经验非常有限，人性的黑暗面完全超出了自己的想象。谷西一听圣经传道里讲日光之下并无新鲜事，仿佛在说人的追求和劳碌不过是往复循环，得到的也必然会失去，会遗忘，所谓名利都是虚无。谷西又联想到最近家里的变化，隐约感觉渔民的死跟哥哥有着某种联系，一想到这些他莫名的心虚和发慌，便提前下班赶回家。没想到他撞见哥哥和庆长黏在一起，两人的关系没有宣之于口，却也一目了然，而这种人之常情在谷西那里却难以接受，毕竟他从小在哥哥的爱护下长大。在女孩的理解中，他们之间有种青梅竹马的情愫，是一个彼此守护不可分割的整体，但庆长的出现打碎了谷西一厢情愿的幼稚幻想。而谷亮根本离不开庆长，他生日这天硬拉着谷西来到女友家，谁知谷西正好来了大姨妈，腹部疼痛难忍，谷亮点上艾灸帮妹妹缓解，烟雾的香气在房间里袅袅回荡，庆长弹起悠扬的钢琴曲，暗夜浪漫的氛围里，谷西逐渐进入梦乡。在梦里，哥哥抛下他跟庆长举行了婚礼，新娘子穿着一身韩国传统的服饰，谷西拼命叫喊哥哥，却没有人听见他的声音，接着女孩便被惊醒。这时候外面传来隐隐约约的响动，谷西翻身起床，顺着声音推开一扇门，看见庆长和哥哥沉浸在激烈的成人运动里，谷西仿佛受到刺激一样发疯跑出门外。他难以接受哥哥身边有了别的女人，自己则成了多余的那个人。晃悠了一整天后，谷西还是来到哥哥的生日派对，他一改往日的羞涩内向，主动跳下舞池扭动欢呼，一举一动像极了潇洒姐的模样。接着他给大家念起了一段有颜色的言情小说，甚至还模仿起主人公娇嗔的呻吟声。谷亮上去就给了谷西一巴掌，众人的尴尬碎了一地，派对彻底翻车。而这一闹也不是没有效果，谷亮当晚就跟庆长提出了分手。隔日中午，谷西偷偷地把录音带扔进了警车，想要告发周庆长的父亲。他知道这件事一旦揭穿，哥哥跟庆长的关系才真的完蛋。被情所困的谷西又激动又害怕，也不知道自己做的对不对。他独自站在河边发呆，西风漫卷着雪花，天地苍茫，女孩的身影愈发孤独彷徨。结果谷西又做梦了，梦见周庆长的父亲因录音曝光而去世，谷亮一激动跟他断绝了兄妹关系，由于充当了周老板的打手，哥哥在逃亡的路上被警察当场击毙。谷西一哆嗦立马清醒过来，其实他不知道渔民命案的真相早就有线索了，并且哥哥的发小已经跑路，谷西赶紧外出寻找谷亮。路过打工的饭店时，他才得知江老板因一段三角关系被保安一枪打死。许多时候人生就是这么魔幻，等他回到家，看见哥哥也被两名警察带走，而在之后他就再也没回来过。此时故事中的其他人物陆续退场，只留下谷西独自坐在窗边，落日余晖洒进室内，像梦一样不真实。谷西发炎的智齿越来越痛，他拿起水果刀麻木地撬下了牙齿，血流得到处都是。智齿在东北地方话里又被称为利齿牙，无论是对谷亮付出的一场荒唐感情，还是直接或间接地推动了命案的揭发，谷西的行为和选择改变了自己，也改变了他人的命运。虽然这个女孩希望一切能重新来过，也希望肉体上的疼痛能够减轻内心的空虚和无力，可实际上她无计可施，只能独自品味成长带来的阵痛。好了，感谢收看小说电影，下期栏目我们再会了，拜拜。